打呼噜是一首催眠曲，让你的伴侣睡得香。打呼噜鼾声震天，轻松做男人。打呼噜让你气血不畅，皮肤粗糙，妈妈再也不用担心你的早恋问题了。打呼噜是一种生活方式，是一种信仰，是一种情怀。这个年代什么东西都变成了情怀，但是打呼噜的危害你真的知道吗？打呼噜是由于睡眠时人体的神经兴奋度降低，咽喉部的肌肉松弛，产生阻塞。而当气流通过狭窄部位时，空气就会产生涡流，从而引起震动。这种震动其实就是我们所说的打呼噜了。那胖子容易打呼噜，就是因为他们的咽壁更厚，咽腔狭小了。bingo， 这会变聪明了。据统计，全世界每天因打呼噜而引起的呼吸暂停，导致直接或间接死亡的人数约4000多人，很恐怖的哟。那么打呼噜如何会危及生命呢？打呼噜所引起的气道阻塞会导致呼吸反复暂停，从而使血液缺氧，二氧化碳浓度升高，让动脉硬化加速，容易诱发脑梗、心脏病、高血压等心脑血管疾病。而这些疾病通常发生在老年人或者肥胖者的身上。所以，如果以上人群打呼噜严重且患有心脑血管等疾病，的确会加大危及生命的可能性啊！打呼噜事情小，但不可儿戏啊！那么打呼噜怎么办呢？1. 仰卧容易打呼噜，尽量侧卧睡眠。2. 更换合适的枕头，适当垫高头部。3. 去医院征求专业医师的建议。快扫一扫，添加我们的微信。